关年胖很正常，不乐听，不想听，关键这是事实啊，不想听。有人想胖都胖不起来呢，不想瘦还瘦不下去。旺夫好找对象，瘦狗谁得呀？胖点没人得呀，我旺夫旺谁呀？没旺你没胖起来，胖起来就有人要了。哎，不旺啊。刘姨，你见了那个三大天王？我不去。把姑娘往外撵的呢，我不寻思让你早点那个生个大胖孙子，我好给你带吗？你都养大俩了，还要养啥呀呢？我这俩号都养废了，我重新再养一个。干啥还说得呀我？哥，你陪我去。你相信我，就跟你干啥？我去。你跟我一块去看看你这咋样？要不行的话，你回来跟我说两句，我自个儿妈我都不带信的。一会儿之后咋办啊？给你整个鲜肉机。我不要，你别整这事儿。垃圾。唠差不多了，该知道知道。你看有没有啥不满意的？对吧？这方面。就是吧，这你老妹儿有点胖啊。谁胖？你没出啥好猪肉啊你啊！你等听姐给你娓娓道来。呀。女人就得胖，是越胖越有用。哎。看见吃的我就上，不开心事全忘。说女人不能减肥，爱吗谁？咱就专门挑肉雷，咔咔就是赔。这老娘们儿不能瘦，她就得有点肉。我对减肥说 no。 哎呦操，这捂着这个累的。